同学们好，今天我们来学习有几只小鸟。来看，小鸟儿们在树上玩得可高兴呢。谁能看一看？你看着这一幅图，你看到了哪些数学信息呢？有同学说，数一数吧，1、2、3、4、5、6、7。树上原来有7只小鸟，又飞来了6只小鸟。那现在可以提一个什么问题呢？那就是现在呀，树上一共有几只小鸟？现在树上一共有几只小鸟？那我们列算式就是用7加6。那有同学老师又难了，7加6我没学呢，怎样算呢？7加6怎样算？好的同学说，老师不用你教了，7加6我知道了，从后面数6个数。这个方法也行。那数一数吧，7过了8、9、10、11、12、13。7加6等于13。那还有同学说，老师这样太麻烦了，你前面讲了9加几、8加几，他们不是都用了凑十法吗？那这里的7加几我也来用凑十法吧。那我们现在一起来看一看7加6。7加6到底该怎样算比较简便呢？那有同学说，老师你前面不是教了要找朋友吗？我看到了7，我就想起了他的朋友3，那所以我就把6分成3和3。6分成3和3，然后7和3凑成10，10加3等于13。这是找的7的朋友。那我们也可以找6的朋友啊。6的朋友是谁呢？6的朋友是4。那我就可以这样想，7可以分成4和3。那我就因为4和6是朋友，那我就把4和6挨得近一些。那4和6凑成10，10加3就等于13。不管是找7的朋友也好，找6的朋友也好，我们用到的啦，还是跟我们前面学到的8加几的方法一样，用分成的方法把它们凑成10，也就是凑十法。好，这个因为我们有前面的基础同学们学起来才不是那么难呢。只要始终记住7的朋友是3就可以了。那我们来串一串，算一算吧。7，那我这边拿3个出来，所以4加7等于11。再来看5加6，那我就看到了5，想起来他朋友5，那我就从6里面拿一个出来，那就是10和1凑成11。那有同学说，老师4加7等于11， 5加6等于11，我还能说出来耶，等于11的了那么我就可以写成3加8等于11， 8加3等于11， 2加9等于11， 9加2等于11。太棒了，这些啦我们要必须非常熟练的以后呢我们做熟了之后要一眼就看出来。比方说4加7等于几呀？要一口拖出来，4加7等于11。好，这是凑十法。那我们也可以借助计数器来看一看这里的凑十法。你看这里个位、10位，你看个位上原来有了这个7颗珠子，
我想再拨6颗珠子啊，再拨6个珠子，那这上面呢就满了10个珠子，所以啊，就像10个1是10，那我就用10位上的1个珠子来代替，1个10，也就是10个1，所以就知道了7加6等于13。这个啦是记住计数器，我们呢印象更深刻一些。好了，既然这里的7加几比较简单啦，因为呀我们前面学的2次课都是用了凑实法，那现在我们能再通过这些练习呀，来加快我们的计算速度吧。好，7加6等于13， 6加7也是等于13的。那我们竖着看，7加6等于13， 7加5 6比5多一个，5比6少一个，那7加5等于12， 7加4等于11。那同学们，你能接着写下去吧？好，那我就写了，发现什么规律呢？7加几，前面一个加数都是7，后面的是6、5、4，那接下来就是7加3等于10，接下来就是7加2等于9， 7加1等于8， 7加2等于7，太简单了。好，来看这个6加7等于13， 6加6就等于12了，6加5就等于11了。那接下来写的就是6加4等于10， 6加3等于9， 6加2等于8， 6加1等于7， 6加0等于6。好，那再看这一个5加5，这个前面学的太简单了，5加5等于10， 4加5等于9， 3加5等于8。那接下来写谁呢？这里相同的这个加数啊，它跑到加号的后面去了。那我接下来就是2加5等于7， 1加5等于6， 0加5等于5。通过这样啊有规律有趣的味的一些练习呀，能够提高我们计算的速度啦。好啦，再来看念一念，串一串，算一算。这个7加7，那我就串3个，因为7和3凑成10，那就等于14了。好，太简单了。再来看这个8加5，那我就把它们串起来凑成10，所以我就知道8加5等于13。再来看一看，填一填，7加6，先拿3个出来，再拿3个出来，7加6等于13吧。再来看，这是课本上的一个练习，同学们能很快的说出它的结果吧？好，6加5 11， 13加7，这个有点难呐。13加7， 7 3加7我们知道是等于10，一个10也就是10个1。那所以我再向前一位拨一个珠子，那原来有一个10，再加一个10就是等于20了。7加5等于12， 6加9等于15， 6加6等于12， 9加7，这个最好算呢，比7少一个的数就是6， 16。7加8等于15， 4加8就等于12， 4加8等于12。好，这个以后同学们要做到能够脱口而出。当你那有同学老师我不记得，我不能脱口而出了，那你就想一想我们今天学的凑实法。好啦，再来看，这是我们课本上一道有趣味的，把得数是12的算式涂上红色，得数是11的涂上绿色。这怎么办呢？我们按顺序来。好，从左往右吧。3加10 13，不是11也不是12，不管它。5加9等于14， 6加7等于13， 9加5等于14， 8加7等于15，这都不是我们要的。那再来看4加8等于12， 12的涂了红色。
再来看3加9等于12，涂上红色。5加7等于12，还有了10加2也是等于12的。再来看还有谁呀？还有最中间的也是等于12。再来看它等于12，还有了8加4也是等于12的。还有没有？15减3也是等于12的。那把它涂上红色啦。那检查一下还有没有等于12的了？同学们可以把它们都进行口算6加9 15， 8加9 17， 6减1等于5， 7加6 13， 8加5 5加8 13， 6加8 14， 8减4 4， 5加10等于15， 7加9等于16。好，再来看这一串我们还没算还有11的了，找一找。4加7 11，绿色。5加6 11，绿色。2加9 11， 8加3 11， 6加5也是等于11。哎呀，我们这一图发现了，好美的一幅图案呐！好，这是我们可要找仔细了。那么要很快的完成这一种有趣味的练习呢，我们必须要能够把它们这些算式的结果脱口而出。这个同学们就要多练多记。好啦，再来看吧，凑11，玩一玩这个小游戏。凑116加5等于11， 7加4等于11， 8加几等于11呢？8加3等于11，还可以写一写6、7、8 9加，那就是9了。9加2也是等于11，等于11的有这么多。那有的人老师我还能说出来耶，等于11的算式嘞。那我把它们两个位置一交换不就得了吗？6加5 5加6， 7加4 4加7， 4加7等于11， 3加8等于11， 9加2等于11，那么2加9也是等于11。这的确是能够加快我们计算速度的一种非常好的计算方法。好啦，同学们，今天我们学到了什么啦？学到了7加几。7加几有同学老师你不教我就知道了，要用凑实法。那现在呢，我们不仅仅要会用凑实法，还要通过凑实法把我们的9加几、8加几、7加几，包括6加几、5加几这样一些算式能够很快的脱口而出，说出它们准确的计算结果。这就要同学们多多练习了。好了，同学们，今天的课我们就上到这儿吧。同学们，再见。